苹果和它一起煮，堪比止咳药，健脾胃、养肾气，咳嗽去无踪。大家好，我是傻姐美食。苹果是我们大众最熟悉的水果之一，它的营养也是非常丰富的，生津开胃，促进消化，止咳保腹，美容养颜，可谓是最大众化的养生佳品。老话说得好，每天一个苹果，疾病远离我。苹果口味酸甜多汁，吃了以后可以增加唾液和胃酸的分泌，促进消化。苹果中还含有大量的膳食纤维和丰富的果胶，可以吸附肠道内的废物和垃圾，调节肠道内的菌群。苹果中还有维生素 C、维生素 E， 可以减少黑色素的形成，美容又养颜，还有增加饱腹感的作用，是减肥人士的理想水果之一。另外，苹果不但可以生吃，熟吃也是理想的选择。在中医看来，苹果是个很好的药食同源的食品，熟吃可以健脾胃、止腹泻，特别适用于小孩因脾胃虚弱引起的腹泻。而且苹果熟吃制作简单易上手，花样也很多。下面就推荐几个苹果熟吃的做法吧。第一种，苹果冰糖炖雪梨做法。准备食材：苹果1个，雪梨1个，冰糖适量。制作方法：将苹果、梨洗净，去皮，切小块，放入蒸碗中，再加上冰糖，再放入蒸锅中隔水蒸熟即可。成品汤甜味美，老少皆宜。第二种，苹果醋。准备食材：苹果大约1斤，柠檬2个，冰糖适量，白醋适量。制作方法：将苹果洗净，切成小片，将苹果铺满平底，撒上1层冰糖，放上柠檬片，如此循环。将食材全部放入瓶内后，倒入白醋发酵，大约10天左右就可以食用了。泡苹果醋好处多多，苹果醋中含有大量的维生素 C， 长期食用有美容养颜的效果。第三种，苹果酱。准备食材：苹果4、5个，柠檬1个，冰糖适量。制作方法：将苹果洗净去皮去核，用料理机打成酱，柠檬洗净榨汁过滤，将苹果倒入锅中，加入柠檬汁，大火煮开后转中小火煮5分钟左右，加入冰糖继续煮，待冰糖融化后大火收汁，锅内的食材变粘稠后就可以出锅啦。第四种，苹果派。准备食材：苹果1个，黄油15克，白砂糖18克，手抓饼2个。制作过程：将苹果洗净去皮，切成小碎块备用。起锅放入黄油，融化后放入苹果碎炒至变色，加入白砂糖，待白砂糖融化，加入少许水淀粉，搅匀后出锅。提前准备好1张手抓饼，将炒好的苹果酱直接放到手抓饼上，边缘留2到3公分包边，将剩下的手抓饼切成宽窄均匀的长条，铺在之前的手抓饼上，呈网格状，放入烤箱200摄氏度，烤18分钟，美味的苹果派就出锅啦。5. 苹果玉米羹。苹果和玉米一起煮，止咳化痰防便秘。准备食材：苹果1个，玉米粒适量，枸杞子。制作方法：将苹果洗净去皮，切成小丁备用，玉米粒洗净切碎，锅内加水烧开，加入切好的玉米碎，煮15分钟左右，煮好后加入苹果丁、枸杞子，再煮2到3分钟即可出锅。苹果作为大众的日常水果，可谓是果美心甜，物美价廉。在这里告诉大家一个挑选苹果的秘诀，就是看果皮上的竖向条纹，条纹越多，苹果越甜。赶快行动起来吧！